继续来看中建院的院长，也就是咱国家气候变迁委员会副召集人廖俊智，昨暉伫立法院去互问到核能发电的问题。伊讲台湾未放弃任何减碳的机会，嘛未排除核电，而且地热甲气碳现轻的技术嘛拢爱继续发展。应邀到立法院报告中研院业务的中研院长廖俊智，因为兼国家气候变迁委员会副召集人，面来重点放伫能源议题。为着若川普就任了后提出巴黎气候协定，廖俊智认为确实会对全球2050年净零碳排目标造成冲击，各国拢爱提早应用。台湾袂当放弃任何减碳的机会，表示各种能源拢无应该排除。近年我们没有放弃任何干净能源的本钱。您当时有说要利用新科技提升核能安全性，或补强位于地震带的核电厂。我想这一些言论是否代表您对于国家能源的发展是不排除核电的？从技术上来讲，这些是可行的，是可行的，所以您不排除？是的。终于院长说不应该排除核电，台湾没有本钱放弃。针对中研院院长廖俊智表态，国家能源发展无排除核电。经济部长季志辉下昼出席工业节庆祝大会时，私下甲工总就能源议题交换意见。工总理事长潘俊英表示，业界反映台湾伫国际爱有竞争力，电价袂当过起，也爱有稳定供应。季志辉答应新核能一定会落实。新能源的问题，我是跟郭部长交流，他认为台湾必须要用新核能来取代，才能解套很多问题，才能把电费降低。刚刚郭部长我有跟他私底下交流，他认为这些问题可以解决的，他有信心。我对这个郭部长的思维我也认可。潘俊英表示，季志辉保证未来新能源发展起来会当予台湾唔免烦恼欠电欠水。工总代表也当面向部长反映，电氢气成本高价，才会当予台湾产业符合国际竞争的上基本要求。记者综合报道。